为什么2023刚开年就迎来一波燃油车大降价？因为新能源已经真正从骗补贴 PPT 扭转为势不可挡的大势所趋。截至2023年5月，国内新能源累计销量已经达242.1万辆，同比增长41.1%，渗透率达31.7%。选择一台新能源已经不是标新立异的选择，但直到今天，受限于电池技术和充电桩的普及程度，电车的使用体验依然很难与油车相媲美。因此，选择一台混动似乎是两者兼得的选择。车企也是瞄准这一点，一时间比亚迪 DMI、长城 HiFour、吉利雷神等混动平台相继问世。混动车型是转化燃油车用户的重要抓手，对于车企的重要程度不言而喻。那当下不同车企的混动平台各自有哪些优劣呢？哪家车企混动技术更符合未来发展趋势？混动技术真的只会是纯电普及前的过渡技术吗？混动平台通常在配备内燃机的同时，还配备了一个电动机，并且有一个复杂的控制系统，用于监测和管理内燃机与电机，根据驾驶条件和需求，自动调整内燃机和电动机的运行方式，以提供最高效的动力输出。目前的混动汽车按照动力系统结构的划分，大致可以分为串联式、并联式、混联式3类。在串联式里，汽车是依靠电动机驱动和行驶的，而发动机则只作为动力源，负责发电给电机，而不直接驱动车轮。在这种结构下，内燃机可以一直恒定转速运行，任何情况下的转速和负载都可以保持在最高效率区间运行，燃油经济性好，污染少。电机驱动车辆时噪音比较低且加速平稳，但缺点是这样的结构通常更为复杂，需要更多组件和技术集成，所以成本重量都偏高。这种结构对电池也有很强的依赖性，受限于当下电池技术，串联式平台续航里程相对偏低，因此更多被应用于城市交通或者低速驾驶场景里。并联式混动汽车允许内燃机和电机同时或独立的驱动车轮，有更强的独立性。在并联式结构里也分为两种路线，一种是以发动机为主，电机为辅，在汽车起步、加速等发动机燃油消耗较大时，电机可以辅助驱动，降低油耗。这种结构只要在汽车上增加电动马达和电瓶就好，结构简单。另一种则是在低速行驶时只靠电机驱动，等到时速上去之后再让发动机参与共同做工。这种结构需要额外的动力分担装置，结构会更复杂一些。混联式则是集合了前两者的优点，内燃机、电机都可以同时或独立的驱动车轮，并通过行星齿轮传动系统进行能量分配。传统燃油车在行驶时，发动机无法主动调节转速和扭矩，所以工作状态不能一直保持在高效区间，导致发动机平均热效率低、油耗高的情况。而混联式能时刻通过控制电机的输出，使其一直保持在效率最优的区间，以实现能源利用的最大化。最早车企研发混动技术是出于能源安全考虑，减少对石油的依赖。混动汽车可以在低速行驶时关闭内燃机，并利用刹车回收系统将能量重新存于电池，这都让混动车型的能源利用效率比燃油车更高。虽然很多人会觉得混动技术是过渡，将来会转向纯电平台的，但实际如果一个社会全是纯电车型，对于城市的电力运转负担又会是很大的挑战。而混动车型是具备调峰填谷的能力的，相比燃油车又更为环保。这种角度来看，混动车是有自己独特的价值的。中国汽车工程学会发布的《节能与新能源汽车技术路线图 2.0》里认为，混动车型的销量到2025年将会达到1075万辆，而2035年传统燃油车将全部替换为混动车型，到时候纯电车型和燃油车的销量将各占一半。有机构认为，混动车从不是燃油向电车进化过程中的过渡者，反倒是真正意义上的品类创新，未来会有长期市场空间和需求。2021至2025年，混动车型的复合年均增长率将有望达到74.7%，因此这样看，车企在混动平台上开展军备竞争也有据可依了。那么当下不同车企的混动平台技术又各有哪些优劣呢？比亚迪的混动技术从08年至今已经经历了4轮迭代，现在的 DMI 技术采用的是小云插混 1.5T 发动机，通过延后进气门的关闭时间，让活塞上升一段距离后再关闭，达到减少整体进气量的效果。因为实际压缩行程变短了，压缩比也会变相减少，这个过程可以让燃烧做工更充分，减少排气损失，所以能够把热效率做到43%。长城的混动系统特点是给发动机直驱保留了2个档位，使发动机能够介入驱动的车速大幅降低，一来可以提高百公里加速性能，二来又能有一定的燃油经济性。柠檬混动平台 HiFour 技术在前桥位置只布置了1颗电机，可以同时起到发电驱动的作用，在后桥位置增加了1颗电机，主要功能则是驱动后轮，实现4轮驱动。这样布局的好处是大幅降低了混动4驱的成本，不过在燃油经济上，长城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，热效率仅为38%。吉利雷神的路线则是主打3档方案。在以上这些混动系统里我们发现除去显著的功率指标外，最大的不同莫过于档位数了。那么不同的档位有什么区别和影响呢？传
传统的单档混动系统，不管是电机还是燃油机，在行驶过程里都只有一个固定的功率输出曲线，也就是说，动力装置在超出特定转速范围后，就无法提供最好的效率和性能了。而多档则意味着汽车在行驶过程里，可以根据不同的车况和速度切换不同的档位，让电机或内燃机都能始终在最佳效率下运转。比如高速行驶及加速场景，多档混动系统就有明显的优势，行驶起来动力感会更足。比如雷神在3个档位的加持下，可以做到241公里每小时的极速，并且在全速域工况下，车辆的性能和燃油经济性都能有效兼顾。跟 DMI 相比，中低速有了电机的加持和低速比放大扭矩，动力性能会好很多。但这种结构通常会因为多了几个档位，所以难免会遇到换挡顿挫、行驶不平顺的问题。可吉利却很好的解决了这个问题，做到几乎没有换挡的顿挫，即使完全亏电开，也一点没感觉不适。吉利的3档变速器并不采用我们通常理解的换挡机构进行换挡，而是运用2套新兴齿轮来达到3个档位的效果。这种设计不仅几乎消除了换挡过程中齿轮结合的不顺畅感，还使得整个混动系统的体积更加紧凑。前不久上市的银河 L7 便是基于3档变频混动电驱 DHT Pro 打造的，是全球首个实现 P1+P2 双电机超频驱动的智能电驱，在动力方面有着出色的实战表现。银河 L7 搭载 1.5T 发动机，最大功率163马力。官方数据显示，银河 L7 的0-100加速可以达 6.6秒，得益于高功率电机和涡轮增压发动机，这个成绩比宋 Plus DMI 的 7.9秒还要快一些。银河 L7 的车身尺寸为4700×1905×1685毫米，轴距2785毫米，而宋 Plus DMI 车身尺寸为4705×1890×1680毫米，轴距为2765毫米。两者数据上虽然差别不大，但车身内部空间上银河 L7 更占一些优势。银河 L7 的底盘采用前麦弗逊加后异形4连杆组合，这让车辆的操控更稳定。银河 L7 驾驶起来的底盘响应、转向手感都很精准，动力也是一点就有，及时响应。而宋 Plus DMI 的转向传递回来的反馈却不够直接，宋 Plus DMI 在激烈驾驶时也能明显感觉到底盘支撑性稍差的问题。当然，既然二者都是混动车，那油耗问题相信是所有观众都感兴趣的。宋的热效率为 43%， 而吉利银河 L7 的热效率目前是行业里最高的，达到 44.26%。WLTC 工况亏电油耗为每100公里 5.23升，处于行业领先水平。这里我也补充一下，下一代吉利雷神电混引擎的热效率还将突破到 46%， 目前已经处于验证阶段，遥遥领先于竞争对手。不过银河 L7 跟宋 Plus 最大的区别还是在智能化体验上。银河 L7 采用骁龙815芯片，配有银河 NOS 智能座舱操作系统，搭载 10.25 英寸仪表盘加 13.2 英寸中控屏加 16.2 英寸副驾屏3块大屏，屏幕之间还支持联动操作。银河 L7 的副屏集成了海量娱乐应用，支持电影、听歌、游戏等功能，且副驾驶座椅还支持一键放倒至125度最佳观影位置，拥有630毫米同级最大腿部空间，可以说是细节满满。而在不久前，吉利也全网现场直播了针刺穿透事件，直径8毫米的钢针以每秒25毫米的速度针刺，做到了不起火、不爆炸、不冒烟，并且自始至终神盾电池的电芯表面温度也没有超过40度。这种电池安全神盾电池安全系统一经问世便是行业领先水准。银河 L7 动力强、起步快，3档智能电驱系统比单档更高效、不吃素、无衰减、更智能，加之神盾电池安全系统以及强大的产品力，一经上市就备受关注。不管是操控稳定性还是动力加速，都有着出色的表现，可以说让用户仅花10几万的价格就获得了30万元级的驾乘体验。这让我也看见了吉利这样的自主品牌背后的技术支撑和品牌实力。